日常的生活中，这个境界真正的时，我想在这半点钟的内底，大家人的心念应该拢总是善良，但是啊，离开这个时间了后，恢复日常的生活，对人对事，难免啊，这个人以往我是有甲伊结着好缘无，无好的缘，伊拢唔免什么表情。只是呢，咱介绍回顾，安尼呢，可能看到这个人就无欢喜咯。这嘛就是咱的心念，对着这个境界来的时，尽管这个境界无动作，不过呢，在咱家己的心就有所动作。这叫做起心动念，或者是呢，在一日的中间，咱做什么代志啊？或者是想到以往啊？或者是呢，心喷滴的未来？那不管现在的环境，那安尼呢，心一念会无欢喜，那迄个怨的心就起咯。今仔日所听的法啦，要起善的心，啊就互你断掉去。这拢是家己呢，断掉了家己的善根善缘。所以这个心啊，咱爱真好好照顾着，而且呢，爱修一念的善心。那一旦安尼啦，那破不障的恶，正面感不是我那讲过去呢？真多的障碍，都是在咱一念呢无明的罪呀、啊。甲迄个欲念混合起来，所以呢，素然的心啊，就是安尼污泥啊、垃圾的物件愈卡愈多，那障碍了咱迄个智慧眼啊，所以开始真多真多的障碍都起啦，要远离烦恼啊，那就是真困难咯。所以，咱要好好照顾这粒心啊。下面一段文都要再讲障碍，障碍咱受人天尊贵之烦恼，搁再障碍成色界、无色界、禅定福禄之烦恼。咱大家人学佛，或者是修善法啦，无非都是修。会当脱离苦难的地方，有的人做好，嘛是想要升天啊！天人当然是富贵啊，庄严啊，寿命长啊，这都是天人的福。要升天，那都必定爱受福啊！咱若无福，就无法度升天。所以，咱唔通将咱的心自障碍。咱会当在人间中，咱会当看真多的苦难啊！咱有真多的机会去做福啊！
咱伫人间呢，会当体会到真侪呢人祸天灾啊。咱有机会通警惕咱的心啊，好好爱修行。伫人间有真侪呢，好好咱去接触，开发咱的善心，那开发咱一份修善法的念。但是呢，咱若家己自我障碍啦，那就是啊，升天的机会嘛无啦。何况讲吼，要成色界无色界禅定福禄，怎哪有机会呢？所以，既然无这个机会啦，咱还是同款的，伫凡夫修尽了五处三毒的苦烦，这拢总是叫做烦恼啊。这烦恼未断，就是因为呢，咱家己自障碍啊。再来哦。众不得自在神通慧庭温现，遍至十方诸佛净土，听法之烦恼。咱本来啊，人甲佛平等啊，佛陀在世时，伊的弟子中啊，神通目建连啊，伊个神通将这个苏密山的这边啊，会当呢，安尼心想要过苏密山的那边，隔离着这么这大的悬崖，伊会当呢，安尼一曲跨过吼，这叫做神足通，伊要测量佛陀。一定啊，佛陀的发心啊，有偌大、偌广，所以他运用伊的神通啊，安尼呢，不断不断往四天、往天、陀利天、到处陀天，甚至呢最高啊的境界，伊。要去测量佛的发心的定啊，也遍游的这天界，但是还是测量不到佛的发心到底偌大，所以才叫做一个佛的啊，遍虚空尽法界。那这都是啊。伫咧显示，目犍连有法度是安尼，有这种的神通，但是还不如佛啦。你神通偌大，那么佛的法身都有遍偌大去。所以咱要修行，唔是要修的神通啊。唔过呢，这种的神通啊，其实。对啊，咱人人都本具啦，记住，在咱的性德，人人的本性德性啊，性德中呢，本具自在神通。其实咱这当阵，那是同款有神通呢。现在的神通啊，拢是在迄个一念间。甲恁讲，苏州，可能恁都去想到哦，伫苏州，迄、那个所在的境界，心的精神，都已经咧真紧游到迄个所在去啦。想到遐个境界，想到遐个人，那么这辛苦也搁伫个遮，但是呢？伊的神通啊，都非常温现。人伫遮，现伫这个所在，
那精神在遐，虽然咱的心啊，安尼伫咧沸腾温馨，这也阁是有障碍啊。咱若会当亲像木建人共款，他悠游自在哦，从这边的苏密山的山谷，伊有法度呢，安尼一跳啊，都到迄个所在去哦，真呢就是显着出了神通哦。那但是这是两千多年前，是毋是有安尼呢？咱都毋知，不过呢，经典内底有安尼个描述，但是伫现在呢，咱也要甲伊讲神通，就用拄只我所伫咧讲哦。不管恁人过去伫倒位啦，只爱讲哈，恁现在呢，那想到过去，可能呢，个人个心，个人分散啦，到恁过去呢。曾经有过的，无听到，大家人的心已经是安尼，伫咧沸腾温馨咯吼。那游历十方啊，诸佛海会，这个所在呢，所讲的，是咱，那是无受障碍啦。咱的心会真转，咱会当同我讲，真正的自由无杂念嘛，毋是杂念心，毋是伫过去嘅杂念，或者是未来嘅梦想，毋是，咱是有法度呢，会当遍历伫这个十方，十方啊，诸佛海会。西方有西方极乐世界，东方有东方琉璃世界。那每一方呢，都有诸佛世界。诸佛世界呢，因拢是有迄个诸佛海会的时阵，诸佛菩萨安尼集会，咱若是有迄个神通啊，自然呢。咱会当甲所有的诸佛平等啊，起码咱的清净的本性会当呢游历十方诸佛海会，去听闻呢正法，这就是啊。咱真想要修行到这个境界，不过呢，谈何容易啊？咱。也阁是布地凡夫啦，意思就是讲多多地地的凡夫啦，连伫这个凡夫中要安怎超越凡夫的心境呢？咱都也阁伫咧学咯，何况咱有法度呢？现出了咱性德中本具自在的神通呢？咱现在只敢那有杂想啦、妄念啦，这安尼来来去去，无法度好专心。咱也无法度跳越过了这个杂想妄念，会当头讲回归呢？伫这个性德本具自在的神通，所以咱都无法度呢，沸腾温馨游历十方。诸佛海会听闻正法，即马只是干那真多的烦恼，安尼伫咧甲咱障碍，所以唔知影要安怎修呢？才会当头正果吼，过去的过患呐，过去的错误，或者是过去的烦恼，咱即当阵应该呢爱修的是遮个。因为咱有过去，而且过错烦恼啊，所以呢，起码在有遐尼正做一障碍，咱的心无法度通转移。所以我定下咧讲，主持人讲，要安怎叫做救世啦？
爱先救心啦，大家人的自心净化啦，咱才有法度呢去净化他人。人我的心，心心净化，那心净即土净啊。那安尼呢，咱的心清净都无杂念嘛，都无有迄个烦恼的境界来困扰咱呐。咱呐会当安尼嘛，才有法度呢，心会力合会起来。所以各位学佛啊，唔是吼、学的迄种离开现在啦，要去追求吼、真远离咱真遥远、真长的境界，将咱家己做起就对啊。亲像讲《阿含经》内底啊，啊那就是有一段阿弥的经文啊。在佛世的时代啦、有一位呢极贫穷的人，真正是可怜，予人看到都感觉真可怜、真怜悯啊。但是呢，伊在佛法中啊，伊家己知影，啥物遮贫困。是安怎这么这么落魄呢？伊家己了解因果啊，所以呢，伊的心无埋怨，修一念的清净心啊，都真殷勤听经，伊有好摄悟佛陀在世，佛陀每处伫咧讲经啊，伊呢都会去听，所以啊。伊会当修清净心，就是讲心无杂念嘛，无埋怨啦。逐天呢，都修得心呢，无有烦恼，所以伊会当持净戒啊。虽然真贫困，但是呢，伊会当修净戒吼。伊会当听闻佛法啦，听经啊，甚至呢。有一点点嘛，伊都会当尽量要布施，所以心怀明众啊，成脱离天啊，往生呢到脱离天呢，就是最圣妙的善处。那最圣妙天呐、的天人呢，嘛有分等级哦。最圣妙的地方，就是呢有三行性。第一，色貌性，就是讲正端庄啊庄严。第二呢，明清性，哦，在迄个所在呢，真多的天人真震动起来吼。那有这么正庄严的人来升天呢？第三，伊会当寿命性吼，所以呢，诸天看到都足欢喜啊。像地色啊，冰果吼，哦，忽然间啊，娑婆世界有安尼的人化身来到脱离天，有这个三性具足。那么地色啊，伊就讲哦，恁爱知影这个人的来历哦，吼，那这个人的来历啊，他伫人间啊，虽然是真贫穷困苦。但是呢，伊有真得道的心吼，因为佛陀安怎讲，伊安怎接受啊，即种对佛起着无疑，真正的得道的信心，所以呢，伊恭敬三宝，伊修清净行啊，甚至呢，起着迄份啊布施，不管是偌少的物件，他。就是布施，所以一点点呢，就是起着迄份心
有多余之物，迄个心田啊，感觉我真富有，我就是富有，我有余会当通帮助人。那这德行呢，向这天人啊解释，这位呢新升天的人的来历吼。所以讲起来，咱若会当伫三宝性净心呐。其所修改不非凡呐，动地出人不明贫，这个人呢都无算贫咯吼，名为智慧修明人，他就是智慧的人，唔是叫做贫人。伊的慧命呐都真长咯，伊敬无上三宝果，因为伊会当通敬重三宝啊。在升天上修圣乐，在天上所修的呢，就是圣，三圣事嘛，所以真快乐。四个呢，应当作事学，咱大家人应该爱安尼学安尼的人。所以咱修行啊、布施啊、等等呢，唔是讲我等候我真有诶时啊，我要做虾米代志帮助人嘛，爱等我有力诶时啊，那安尼呢，永远都无有修行诶机会咯吼。所以啊，修行爱对咱诶身边自心开始，人人呢都有本具啦。的性德哦，那人人都有自在神通的本领，只是呢，这个杂念妄想啦，分散了咱这个神通的力量。所以各位，咱爱在日常生活中啊，把心照顾好，所以时时多用心。